Hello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视频。冰箱用的时间长了，保鲜性就会越来越差。不但这样，还有非常费电。今天小编就教大家一个小妙招，一张100元的人民币就可以解决。我们一起看看吧。首先准备一张100元人民币，像视频中一样，慢慢的关上冰箱门，把纸币夹在冰箱缝隙中，然后试着将纸币慢慢抽出。如果上下都感觉很轻松的话，说明了一个问题：冰箱胶条贴合性变差，这样冰箱冷空气就会随着缝隙跑出来，从而造成费电。胶条为什么贴合性变差呢？那是因为胶条时间久了就会开始慢慢萎缩老化，特别是已经用了5年以上的冰箱。如果此时再买一个新冰箱，少不了几千块。小编教大家一招，只需一个吹风机就可以解决。用热风对着胶条吹，在热胀冷缩的作用下，胶条就会膨大。这样我们再拿纸币试一下，是不是感觉很紧了？这样封闭性好，保鲜性能自然就会变好了，从而达到省电的效果。好了，本期的小妙招就到这儿，我们下期再会。